先看一下照片啊，你可能刚看到这个主题，不知道这到底在做什么。那如果之前有来，就来那个我们奇呢有参加过研习的话，那我那时候有拍了一些照片，就是我们利用 Google 的各项服务哦，包含可能Google 表单啊、Google 地图啊各项服务去设计一道一道闯关题，那让学生去就是用电脑来学习，然后他们会觉得好像在玩游戏，玩得很开心。然后比如3个人一组、4个人一组啊，然后他们就会一起去解题这样4个老师一组，然后去用电脑去找出很多的答案，然后可能用 Carbon， 可能用一些平板来一起统一来解决问题。那这是我去那个竹科10中啊，带他们学生玩这个游戏，然后我也是一样出了一些题目啊，然后就是几个学生就一起来做解答问题。其实很有趣，那学生也都玩得很开心。可能平常上电脑课就是比较枯燥乏味嘛，学生可能也不一定会很认真听啊。那我这个活动我就是安排在我的所有课程，因为我的每堂课程可能会介绍一些 Google 的应用。对，那我最后一堂课我就把所有的应用集大成，我做成一个考题，然后让他们分组做竞赛。那当然得第1名的就有一些奖品啊，小奖品之类的。好，那基本上呢，要设计这些题目我建议是可以掌握这4个主轴啦，就是你的题目呢，可以带入学生的一个周遭的生活环境、流行话题，或者是他住家附近，然后学校附近的一些景点，甚至学校的一些专业教室景点。那透过这些的题目问题，让学生更加深去了解他的生活周遭的状况。那也因为有些流行话题或生活环境，那学生也会更有兴趣这样。那就是要让学生题目原则上就让学生去合作解题，去互相讨论，迫使他们去做这样的一个方式。所以我每次在解题的时候，我电脑通常都摆1台，最多2台，就是希望他们不要每个人自己用自己的，那就没意思了嘛。要大家一起解决。那我会利用所有的网络资源，就无论是 Google 应用或者是其他的第三方的，只要是跟教学有关系，然后可以让学生实际上去解题啊，去互动讨论的，我都会拿来做出题。那也会希望学生用这种网络环境的资源来做解题。那当然题目都不会很容易，一定要学生要动脑，没有那么容易过关，那他们才会越做越玩越有意思。那我大概下面这边有整理出大概5、6样的一个，我会应用这个来出题，然后让学生来那个解题的一些那个 Google 的应用程式，那推荐给大家，你们可能也可以这样子去参考，或者去出题。好，那其中一个就是用 Google 表单，像我们刚才的文斌老师嘛，就有讲到，用 Google 表单出题目考学生。那我现在是用 Google 表单出题目，要学生来竞赛回答问题。那我这每一个项目这边有提供一个范例，好，那我们来把它看一下。那首先呢，我都会先用那个 Google 简报去做一个可能题目的一个描述。好，那这是一个情境嘛，那他可能中了病毒了，要帮助他解决这个问题。这时候就开始，学生点了这个之后就开始题目的一个解题了。好，那我们点进去看。好，这个是一个Google 的表单嘛，那表单除了就是一般的回答问题以外，你还可以设计说他哪一个答案是正确的。万一回答错了，题目会跳出说同学你错了，那就诱使他再继续用 Google 去搜寻其他的答案。那比如说我这边随便搜寻一下，随便点一下。好，那这几样答案里面哪一个是绝对必要的？学生可能一开始不知道，那他可能就随便回答了。回答了如果是错的，我们可以在表单里设定说，他回答错误，那就跳出一个提示讯息，希望他可以回答再有更好的选择。那他可能在上网去查询，终于找到他要的答案了，他就回答正确答案，那就 OK 了，代表这一题就过关。那其他的项目随便点一点。那学生当他不知道的时候，他就会上网去查嘛，那诱发他们脑力激荡啊，互相讨论。那最后完成了就按提交，我们就送出了他的一个题目。好，那当然这个送出的表单，它会回到那个后台，会有一个 Google 的试算表回应。那老师们就可以去后台看一下各组的一个回答状况是怎样。那这是我用的第一个方式，用 Google 表单来做竞赛问题。好，那第二个，我们也可以应用到 Google 的一个 Drive， 就是 Google 的云端硬碟加上 Google 文件的一些应用，也可以来做一些部分。那我这边是应用到 Google 文件的协作功能。好，那促进小组合作与破冰，通常
这一题我通常会放在第一题。那我们来看一下这是一个怎样的题目。好，那一样，我先用个简报啊，简报做一下那个题目的一个叙述。好，那他们进到这一题的时候呢，我有说嘛，请找到自己的小组页面，然后请他先与组员合照，然后标上自己的名称，那完成了就 OK 了。那这个叫做参考答案嘛，可以给他们看，希望他们拍出这样的东西。好，拿起他的可能手机或者是 Chromebook， 或者是任何笔电都有那个镜头嘛，拍了之后，然后也要学生去标上那个名字，顺便让他们去学会使用这个 Google 的简报的应用。那这是当初的各组那有些老师今天好像也都有来，我们可以看到你帅气美丽的脸庞在这边出现。对，那透过这个放在第一题嘛，可能一开始每个学生他们还不是很熟。那藉由他们这样去一起拍照，然后一起做编辑，那这边马上就可以达到一个破冰的效果，然后也应用到了这些活用这些功能。那这是我利用那个 Google Drive 的部分，然后再下一个 Google Map 也可以拿来出题拿来做解题，因为 Google Map 里面有一个功能叫做我的地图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我是利用这个我的地图的功能来设计串场的一个效果。开来，那我的地图应该很多老师可能应该都有用过的，对。那我今天会比较讲的是实际上的应用层面啦，那操作的部分，如果老师你有对任何一个项目不熟的，那您可以那个mail 给我或者是怎样，那我可以因为网络上其实有蛮多的资讯，那我这边有收集到一些资讯，那我可以再回寄给您，让您参考这样子。对，那我利用 Google Map 我的地图的功能。那因为那时候要设计 GEG 嘛，那我就把 GEG 的各个学校的一些它的说明放上去，然后顺便在说明里面去暗藏的一些题目。那各位老师，你如果要用到这个设计，其实你就可以把这个设计去符合到你那个地区嘛。比如说我们这个桃园，那可能桃园有一些景点，然后有一些地点比较有意思的，那就我把它用 Google 地图的方式把它设计上去，然后顺便让学生了解他的生活周遭环境，边去看这个叙述，然后又可以边解题边玩游戏。那我并不是每一题都有题目比如这个有挑战5之1就第一题，然后这里可能就纯介绍其中有一些有题目。那当学生一看到哇有题目，他就马上会跳进去解题。比如说我要点进去，看到题目之后，学生就会开始去想办法解题。那这题解完了之后呢，就再回来这个地图，然后他就会再去跳到下一题。比如说刚才这个台中嘛，我点了这台中，它就会出现这个台中，然后一题一题去解。那当可能5、6题你可以视你的需要而定，看你课程多长嘛，可能2个小时，那可能就设定个7、8题。那有的学生很聪明他们会做得很快，所以你可能要有一点点的备案，有一点点备案。那这样的活动呢，优点就是学生会玩得很开心那其实你在当下你也会很轻松，因为你基本上你学生在玩这些题目，他们一直在解题的过程，你只要到每一组去跟他们闲扯淡，帮他们加油，或者帮他们漏气，去拉近第一组跟最后一组的一个能力。那学生玩得开心，那整个活动带起来，到最后，你有那些相关的奖项嘛，学生也会觉得哇，这一个活动下来，他们学到了非常的多。好，那这是利用 Google Map。那另外还有利用 Google Map 加上360度的一个 photo。那我觉得这个题目我设计的最好玩。我们来看一下我里面，这是之前我去竹科实中的时候嘛，那我就利用那个 Google Map 找出他们学校的某一个360度的实体照片，然后要他们从那个环景照片里面去找出我的答案。好，那这个题目的说明嘛，名侦探柯北，在竹科实中校园的某处那请利用 Google Map 找出这个照片，并回答下列问题。好，那我们先看一下，我这边只提供 Google Map 的连结。好，那我就要学生他会去找到竹科实中嘛，这边有线索，所以他要搜寻竹科实中。看错，然后找到他们的学校了。那老师如果在做设计的时候你可能可以把这个题目设计在，可能你的，比如说我们桃园市嘛，或者你们学校，那可
可是因为刚好这个学校他们事先就有一些照片，哦，那万一如果没有的话，可能就要那个你看找一些什么比较合适你去处理的一个照片，那学员就会开始去找照片在哪里，哦，这是我们的线索，这是一个教室椅的，然后这是。哦，这是那个电脑教室，所以学生拿一拿之后，他可能第一次一眼看到，哇，他找到教室了。结果拿一拿之后发现，哎，怎么跟这一张不太一样？他就发现啊，他找错张了。这时候他就会再往回再去看。哦，那透过这样一来一回啊，学生也慢慢的了解一下学校它的环境，哦，能更熟悉了。对，那我实际上我现在再去找，我发现这张照片好像被他们下架了。哦，我不知道，可能是因为这里面有一些学生的脸孔吧。哦，因为我后来找不到这张照片了。那我们看一下我出的题目是什么。那时候学生都玩的真的很开心，因为他们会一直找到底在哪里。哦，比如说这个什么教室后方公布栏贴的是哪部电影的海报。哎，那我们学生就会开始去找到这张照片，然后就开始进去用360度这样拉。哦，比如说我就会安插，哦，可能。老师，你在设计题目的时候，可能就眼睛要稍微亮一点，先到处去找一下。哦，可能这边会有某一个题目，就把这个题目放到那个表单里去。哦，可能这边又发现了某一个题目，这上面写的什么字，或者怎样的，你就可以把它放到这个表单里面。哦，那我这边设计的是教室后方公布栏是什么海报，哦，然后甚至细到说，桌上学生带是什么颜色的，让学生来了解他的周遭环境，然后顺便玩。然后拍摄时间是几分，哦，上面会有一些时钟嘛，哦，然后回答完了之后选好他的组别就提交，这样就完成了他这个线索探索的一个小游戏。那因为照片它的原本那张照片好像真的，可能真的下架了，我找不太到。那你可以运用一些你直接现有的嘛，哦，比如说你就可以问说，教室的公布栏上面的那个海报写了什么字，哦，那学生就要回答。那回答对了，当然就得分；回答错了的就没有得分。对，那在后台这边看到他们的回复，哦，他们这边都有回答。对，那顺便你就可以去知道，哦，那个你到那个他的后台的那个试算表，就可以看到哪一组都答对，哪一组就是满分，哪一组可能就没有这样子。好，那这是应用到 Google Map 去做竞技题目的部分。好，再来。好，那也会有设计一些题目是去配合那个 Google 的搜寻啊，因为像今年嘛，年初的时候最红的一个艺人就是那个周子瑜嘛，哦，他们台湾之光，然后我就出了一个题目，好，让学生他们可能也有兴趣嘛，哦，可以去了解。比如说像这个题目，然后我就问说，题目里面就会写说，请问他叫什么名字？那如果有些学生他可能比较少看电视，他不知道什么名字，那这时候你就会引导他说，那同学你可以把他的照片干嘛丢到 Google 用图片搜寻，那可能就会找出他，哦，他叫周子瑜。好，那下一题说他的韩文名字是什么？对，那学生都会马上大叫说，老师我怎么会韩文？那这时候我就会提示他说，你就去 Google 搜寻啊，或者是我们之前不是有教过 Google 的翻译吗？对，那他就可以把他名字丢到 Google 翻译，然后就找出这个东西，然后再把它贴上去。哦，顺便也可以去学习一下其他的语言，哦，还有一些比较细节的一些题目，哦，都可以去利用到这样的一个功能，就是要他们善用 Google 去搜寻。好，然后再来这个也是我觉得还蛮好玩的一个功能。啊，这个叫 Play Party 的，它不是 Google 的网站，但是它是利用 YouTube， 然后把 YouTube 牵进它的这个网站里面。然后去出一些测验题，好，大家看一下。那时候那时候有一个电影嘛，叫《动物方程式》，哦，一个动画电影还蛮红的，所以我就用这个来出题的。那我们看一下我的题目。好，那进来了之后呢，要先做登录。对，那这个后台会需要做一些设定。第一次登录的话，它会让你做这个允许的部分，然后现在把它登录。那当然你的
你的那个题目的部分啊，你可能都要事先就是要把那个影片做一下处理。好，我现在登录了之后，好，那我现在这个影片，来我们再简单的示范一下我到底是做的什么样的题目。我现在这个动物方程式只是个 YouTube 的影片，我就把网址丢进来，然后你要在事先当然要先在后台去做一些测验题目的设计。I'm in through. This is Officer McCorn. We got a 1031. I got this! Officer Hawk, I am in pursuit! Woo-hoo! I need you to run a plate. Flash is the fastest guy in there. He can run the plate like that. 各位老师仔细看你要会有题目边看影片，从影片中去回答问题。Well, are you saying that because he's a sloth, he can't be fast? Flash, 100-yard dash. Buddy, it's nice to 当然 see 这 you. 个账号刚才回答过了，因为我刚才在另外一间教室回答过，所以他第一题会直接跳过。好，那正常情况下来讲，他到某一个时间点他就停下来，而且你不能往后要回答问题。那我们看一下这个题目，请问哪个动物在监理所办理拍照服务？有老师知道吗？刚才如果认真看的应该知道嘛，是一只猪，不是树懒。树懒是办事的人啊，去被拍照是一只猪嘛，对不对？那我这边我就故意不用 pig 这个单字，然后我就上网去找一下，还有什么单字也是猪的意思？好，那叫 swing。好，那我就这样的出嘛。那因为 pig 一定学生每个人都知道，那我就是要他去搜寻，到底每一个单字是什么意思？他可能搜寻到swing 就是猪，太棒了，他就回答了。回答了就直接 Flash, 100-yard dash. Buddy, it's nice to see you. Nice 然后后面还有很多的一些问题。那用这个城市的一个这个网址提供的服务的一个好处就是，学生不能往后看，他只能够依照老师你就出这个题目给他，他就按部就班来。可能我在这个时间点又安插了一个题目，这个时间点又安插一个题目，他就要慢慢回答。回答完了之后呢，他的回答的结果是否正确的得分，都会在这个网站你登录你的账号后台都看得到，所以每个学生得几分，后面都记录得一清二楚。这个是一个我认为还蛮好用的，配合那个影片来出题的一个功能。各位老师也可以去了解一下。对，那我这边因为时间不够，我就没有去介绍这个网站怎么样去使用。那如果老师您有想要再了解的话，你就可以到时候再 mail 给我，然后我去找一些，其实网络上都有教学啦。那如果你找不到，你就没有给我，我再把那教学的那个操作的再没有给你这样子。好，然后再来，我们也可以利用 YouTube 的影片去加 Carbo 来出题。那这个我们看一下这个题目。好，这个跟我刚才360度影片的题目其实有点异曲同工之妙。就是这个是那个南韩国小嘉庆老师他找的一个题目非常的吊诡。那时候有玩的老师应该都觉得莫名其妙，因为实在太杂太细了。在一个360度环景的影片里面，你要去找出这个影片中的线索，借由这边的题目，然后要你找出那个线索，去找出答案，借此也是培养学生的一个专注力，还有解决问题的能力。对。那这是利用那个 YouTube video 的部分。好，那我刚才大概简洁的介绍了大概5、6样的一个工具啦，其实还有很多，那只是大概那个给老师们大概知道一下，那你们也许有很多更好的应用。那我最后面2个简报有提供了一些范例就是我之前做的一些题目，那老师如果您有需要的话，都可以去做参考。那我看老师有蛮多有在拍照，那其实你这个网址我不会删掉啦，你都可以把它就回去再把它存下来，慢慢的保存没有关系。好，那如果你有需要的话，就是尽量拿去用，顶多就标个出处就好。好，那今天我分享的内容大概就是这一些部分。好，那就谢谢大家啦。我掌握时间掌握得太好，隔壁好像没结束。好，那老师你们先那个操作一下电脑，我们等隔壁结束，那我们一起在这边来做一个那个，我们请那个心怡老师做个 ending 这样。麻烦各位先签个名，然后待会会给一个袋袋，这个就是我们的抽奖袋。
第一代跟第二代。很强，太强了，太强了。好，那就是考试的时候。那你的秘籍就没有了。
超速了，不好意思。